欢迎大家观看台湾肝炎资讯网关怀协会西卡肝炎直播。The event is about Taiwan's national health insurance policy. So we are using Mandarin Chinese in hope that local policymaker organization or patient can come together to improve HPV treatment in Taiwan. However, you are welcome to write down your comment and question in English. We will answer your question near the end.社团法人台湾肝炎资讯网关怀协会呢，正式成立于2019年。它是一个以肝炎病友为主体的全国性非营利社团。我们的宗旨呢，就是提供各种肝炎、肝病，还有医药的相关资讯，宣导肝病的防治、治疗，还有保健等知识。然后同时也鼓励然后辅导肝友提早接受治疗哈。我们的目标呢，就是希望能够促进台湾早日达成消灭肝病的目标。我呢是 Jackie， 我是协会的创办人和主要的义务工作者，目前在美国的纽泽西州的医学院教书。我本身呢也是 B 型肝炎患者，那目前呢也担任美国 B 肝基金会 Happy Foundation 还有 ASLD 的等团体的志工工作，那也参与过GDA 还有 GSK 药厂的病友咨询小组。那目前呢，世界许多地方呢正处于战乱和瘟疫之中呢，那我们期待世界和平能够早日到来，但肝炎病毒仍然一直在肆虐全球，所以我们对病毒性肝炎的防治呢还是不能停止。因为明天呢，台湾的消化系医学会呢将举办一场辩论会，那目的呢是要讨论台湾是否要放宽 B 肝的健保给付条件，所以呢我们今天临时安排了这场直播，希望能够讨论一下台湾 B 肝治疗的标准，那健保的给付条件，那更重要的呢是想表达一些 B 肝病友们的需求和他们的盼望。之前呢我们有几次有关 B 肝相关的直播，那主要包括譬如由义大医院许耀俊医师主讲的 B 肝停药的问题，还有德州医学中心黄绿玉教授，还有前副总统前政人院士的演讲和座谈，以及香港黄立宏教授的演讲。那相关的影片呢，大家都可以在协会的脸书和YouTube 频道观看。线上观看的朋友呢，欢迎你们在直播下方留言，我们在节目最后呢会回答大家的问题，同时呢也请大家帮忙把这一次直播分享出去，让更多人可以看到真正病友 B 肝病友的心声呢。今天的直播呢我们分为两个阶段，那第一个阶段呢是由几位 B 肝病友分享他们的经历，第二个阶段呢由美国的德州贝勒医学院教授 Dr. Howard Lee 李子豪医师呢进行座谈讨论。现在呢就先请陈小姐来先说明一下她的 B 肝历程。谢谢陈教授的邀请。大家好，今天很荣幸参加台湾肝炎资讯关怀协会。我是住在美国波士顿的陈丽慧小姐。那我目前的工作是在医院当医疗翻译。曾经在美国高中教了十多年，2005年来美国之前在台湾也是在教育界做了十几年，也曾经在台中的一个大型的教育教学医院担任开刀房的护士7年半。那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我怎么决定治疗 B 肝的故事，我希望借由我的故事让大家重视一下自己 B 型肝炎病情的发展和需要尽早治疗 B 型肝炎，避免变成肝纤维化甚至于导致肝癌的这个重要性。实际上我从18岁左右就发现有 B 型肝炎了，所以其实 B 型肝炎在我身上已经有30多年了。所以每年除了在来美国之前，我在台湾都每年都有去定期的检查，都是做腹部超音波还有抽血验肝功能的指数。那么我2005年来到美国之后，我就开始跟美国的肠胃科医生肝胆科医生做追踪，但是因为台湾的病例很多，台湾的研究比较强，所以我这个哈佛毕业的医生很相信台湾的医生应该有更好的治疗方式，应该有更好的治疗的指标。因为台湾一个门诊病人数可能200多，可是美国可能3个礼拜才看不到2个 B 肝的病人。可是
就是因为这个样子，我错失了治疗的机会。但是我的医生一直追踪着我，他不肯放弃。他验出来我的这个病毒量逐年上升，而且已经超过40岁。他把美国治疗 B 肝的指标，也就是一个香港籍的医生骆淑芳医师，他在这个 B 肝治疗方面非常的一个厉害的专家，那美国是照着他的指标，甚至于全世界可能都照着他的指标在治疗 B 肝的。所以我的医生说，你为什么到这种程度了你还不愿意吃药治疗？他有一年我要回去台湾之前，他把这个医生教授治疗 B 肝的指标印出来给我看，然后一条一条的划线，他说这些你回去问台湾的医生为什么还不给你治疗。那台湾的医生认为说，你的肝功能都正常啊，你的超音波扫都正常啊，你没事啊。那重点来了，台湾是没有在验病毒量的，但是美国一直都有在验病毒量，他还有验一个 tumor marker， 看你是不是有得到肝癌，一个肝癌的指数，这个是你每半年去检都有验的。那么直到有一天抽血发现我的病毒量上升到19000，虽然我常年来我的肝功能都正常哦，我的腹部超音波也正常哦，那一年不对了，我每天下班我觉得我很疲倦，我觉得我的身体有问题了，虽然我没有黄疸，我没有腹部变大，但是我觉得我有问题了。结果那次抽血，我的医生打电话来说，你为什么还不治疗？你知道吗？有一个病人在告医生，他说这个太太告医生，主要是去年发现他有 B 肝，医生没有给他吃药治疗，结果这个病人才一年的时间得到肝癌，而且要死掉了，所以太太在告医生。但是我的医生跟我讲，我不怕你告，因为我每年都有跟你追踪，所以而且是你不要治疗的。所以那时候我就开始找药，我要吃什么药，医生给我的三个药的建议。我后来打电话问了我在台北同学的先生，他在大医院当药师，一问之下才知道啊，他早就开始吃了。那他为什么吃？因为他的家属好几个有 B 肝，全部都得到肝癌死掉了，所以这个是很严重的问题，我才发现说我不吃药不行了。那一年我回去照了腹部纤维fibro scan， 照出来，前年去照，2015年去照是 4.7， 隔年去照变成 10.2， 医生吓到说，你到底做了什么事情，为什么突然变这样子呢？所以我在此要跟大家强调的是，你是健康的 B 肝的代言者，就像我的肝功能都正常，我的腹部超音波扫都正常，但是我的病毒一直在吃掉我正常的肝细胞，慢慢的我的肝已经开始变纤维化。我要说我很幸运，在美国医生一直要治疗我，他问我说台湾为什么不治疗你，一定两个原因嘛，一定是经费的问题。那如果我是你，我不够严重，我宁可把机会让给那些很严重的人去治疗。但是他跟我说，我要你吃一辈子的药。但是台湾的医生，我回去还是跟我说，你吃两年的药就好了。可是医生说不行，你一定要吃一辈子的药。我很感谢这个医生，因为他从来没有放弃我，他甚至于把我转介到麻州最大的医院去做检查，找最知名的专家 B 肝的专家去做检查。我还是说我不吃药，因为我听台湾的医生的话。结果这个医生看我好像你在走绝路一样后来我真的开始治疗，我很感谢。为什么？我吃了一年的药以后，我的肝纤维化下变比较正常了，真的有比较减轻症状。重点来了，如果我没有这样治疗的话，我2019年发现乳癌，我还做化疗，还做放射线，还打了标靶药物一年，在开刀之后，然后我2020年又开了一个甲状腺的刀，发现也是癌症。如果我没有把我的肝顾好，我如何接受化疗是会影响你的免疫系统的。如果我当时已经肝纤维化，
是不是我又得到这个癌症，有没有又造成，可能会造成肝癌呢？我想大家要考虑一下，要好好想一下，台湾真的需要做病毒检测，而且大家要提早治疗。我哈佛的医生就问我说，你为什么要让病毒一直吃坏你的肝细胞呢？希望借我的这个故事，对大家对 V 肝的认识，什么叫做健康的 V 肝代原则？真的没事吗？请大家关怀自己的肝脏，多多想一下，是不是应该要治疗了？谢谢。谢谢黄小姐能做这个分享，给大家提醒，V 肝必须要尽早治疗。接下来呢，有一位施先生他也愿意分享，但是他今天有事情没有办法来上线，所以呢，他写了稿子，我们现在就把他的故事呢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施先生，他是健保给付到期停药了，复发，然后现在又要再治疗，然后又要停药了，又已经到期了。我们来听听他的故事啊。我民国73年次，当时还没实施出生儿全面施打 B 肝疫苗，父母均无 B 肝，但当时的卫生水准不比现今，也许常因感冒去诊所打针，因而感染 B 肝，一直到国小。学校要施打 B 肝疫苗时，才发现已经感染 B 肝，接着固定一年一次血检及超音波追踪，但一直无法自行产生抗体。2014年12月，我 GOT61、GPT93 超过标准值，医生告知已达健保用药标准，虽可以用药，但当时医师建议先观察，看数值是否会降，结果观察约6个月，检验4次。数值均降不下来。2015年6月，GOT83、GPT160，医生建议必须开始服药，用药3年期间，从未间断，均按指示服药。健保给付时间到后，医生建议停药，因数值已达健保停药标准，停药后约9个月。2019年4月，GOT-GPT 数值突然飙至417和980。病毒量也极高，再观察约3个月，数值仍超标准。2019年7月开始再次健保使用微粒的治疗，现在3年又快届满了。医生告知，健保一次最长3年，但其实国外都是建议终身吃药。医生考量我之前停药后复发，复发后数值飙升，建议不要再停药，但只能自费。看了台大医院肝炎研究中心研究，发现用药3年的慢性 B 肝患者，停药1年6成患者病毒复发，3成患者临床肝炎发作，等于如果不自费用药的话，就只能赌上自己的命，等停药后再度复发再用药，再停药再等复发再用药，这中间没严重到猛暴性肝炎导致死亡，才有机会再继续服药。我本身不烟不酒，天天早睡，认真运动，无脂肪肝，体态也算标准，但肝也是容易这样发炎。我也只是想好好活着，希望健保能让我们这种小平民终身服药，让我们未来演变成肝纤维化、肝硬化，肝癌的几率降低。谢谢施先生。健保给付到期，停药复发再治疗，又要停药。这个是一位施先生，他其实最近就是有联系我们。那他的情况呢？他是已经服药三年，被停药了，停药复发，而且是严重的复发，然后又再治疗，然后现在三年又到了，然后他又健保又说你还是要再停药，再等复发，然后我才能给你治疗。所以他现在在那边困惑，他是要停药呢，还是要开始自费吃呢？我想这种情况是非常非常常见的。下面一位呢，是我们刚刚联系到的，其实他是社团里面的 model，我们的一个海报呢，是他，就是我们的 John，Mr. John 先生哈。John，你能够分享一下你的故事吗？你的经验吗？好不容易上线了，谢谢陈教授给我这个机会。其实我真的算是很资深的病友，我现在已经超过70岁了，72岁了。我在20多年前，我加盟
肝硬化过世。从那个时候，我们兄弟姐妹才惊觉到咪肝的事情，以前我们都不知道。那这个也许我们医学常识这方面护理知识缺乏，或者是医生接触的也没给我们告知这些事情。那当年对这咪肝的预防好像也不是那么的受重视，所以家母过世以后，我们才渐渐的了解母体咪肝带原是会直接感染胎儿，所以我们兄弟姐妹每一个人必然的就是咪肝带原者，这是宿命，也没办法。所以那时候由我们才开始去检查，才发现果然就没错，兄弟姐妹每个人都是咪肝带原。然后很不幸，竟然是舍弟，我的弟弟，最小的弟弟，竟然最严重的发病，因为他在职场非常有成就，在一家美商公司当总经理，然后交际应酬，然后也许也是过劳，不晓得，然后好几次的急性肝炎，好像后来急性肝炎退下来之后，他也好像轻忽，或者是人在江湖我身不由己，我不晓得。我劝他少应酬少喝酒，他告诉我说，哥哥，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应酬不是我要应酬，我的职务我的业务就是要这么做。然后他接触的都是官方的也好，民间的也好，都是总字号以上的人物，然后那个场合他也不能不喝酒，即使想少喝别人也要他喝，他也不能不喝。当然不可否认，我们家兄弟都喜欢小酌，这是事实啦。不过他那个是过量，而且太频繁，而且有极度的急性肝炎住院。后来他大概五年后就在那脊椎癌症，然后我看着他在林口长庚医院一路可以这么讲痛到死。一个大男人，我弟弟将近185公分的身材，又高又俊美又有才华，能够在美商公司，台湾人能够在美商公司当总经理，那是很不简单的。结果一个大男人他躺在床上没有讲话，不能动，眼角的眼泪就这样垂下来。我说痛吗？他说，他摇头说痛得忍不住。所以他到后来也只是到安宁病房用疼痛管理的方式让他止痛，让他走完最后的全程。所以我看得很心痛。在他住院的期间，我才开始注意自己的带原，咪肝带原的症状，我开始注意，然后开始了检查，开始了药物的治疗。可是我对于这个开始药物的治疗有一点轻忽，因为每三个月回去看的时候，医生给我开的就是相同的药。那是很早期，我忘了是肝氨能还是肝释能，不晓得，很早。然后每次去都是这样，而且就没有什么其他的，所以后来我就干脆不想去医院，因为我有管道去在民间在外面自己买这个药，我不用在医院折腾，每次去看觉得很累，所以后来我就自己买了药，就这样吃，那也轻忽了那种追踪检验超音波这些我都没做，我就是那么认为说反正我半年一年都是吃这个药，每次去医生就是开这个药，那我就自己吃了，我干嘛还去看你，也许多年后我再来检查就好了。结果后来我不晓得怎么回事，什么症状我不晓得，
回到医院去检查，结果竟然我的病毒数，医生念看了半天说，这不是百万千万，是上亿。我吓了一跳，他说他也吓了一跳，他说你怎么搞得这个样子？我说我都吃你以前开的药。他说那是多久？一年多了，你都自己吃药也没追踪。他说你已经抗药性，然后病毒繁殖的更厉害。他说你吃那个药没有用，反而你的病情越来病毒越急剧。然后他就后来跟我换了药。后来因为家庭的因故，我人到美国来，然后医院那边就填了，我到美国换来美国这里，我就也找美国的医生看，然后美国的医生也被我的病毒量吓坏了，他觉得很不可置信，他说你台湾来的，我所知道你们台湾是肝病的专家，世界上肝治疗很出名的就是你们台湾，你怎么会弄得这个病毒数这个样子，不可思议。所以他又给我换了新的药，所以后来有什么我讲不出来的肝药，三种四种我都吃过，都吃过，吃过期间不长，也许三个月四个月，医生就给我检验，然后他说没有显著的效果，或者是病毒量根本没什么变化，他就跟我换药，所以一直换到后来发现药效不错，而且病毒量控制了，我就接着吃那个药。然后在美国的期间，一段期间治疗之后又必须回台湾，我有事情回台湾，回台湾以后发现台湾已经开始有健保给付那种药，当时我在美国吃这种肝药的时候，台湾还没有开放进口，那个药我现在也记不得叫什么，然后就在台湾开始能够有健保给付，正常的给付，可是一个疗程完了之后效果还是有限，所以继续第二疗程。所以我那时也很乐观的想法，我想一个药疗程三年的话已经够长了，还要再一个疗程就是六年，那我吃六年应该渴望都能够药到病除，也许我都可以根治，所以我也很耐心的等候，每天依照医嘱然后准时的吃药这样。所以前后实际上在台湾有接受了两次的疗程，就是六年整整的治疗，然后完成了之后医生告诉我病毒量已经零检出，那我很高兴，我说那我就是好了，他医生告诉我说不是好，是病毒量少到零检出不代表根治，而且从抗体抗原各方面给我解释以后我才 了解。然后他说他给我的建议是我最好是要继续吃药，但是健保不能给付，所以他就说那就是要自己付钱，就是这样。那在无可选择之下也很无可奈何，我也不了解为什么台湾的健保制度要这样规定，你给国民健康的医疗，你既然给他两个疗程，你就希望能够根治变成一个健康正常的国民，可是两次之后他就不再给付，所以我耳后就开始全部自费，然后自费可是我还是定期的抽血检查超音波检查，我现在都遵照医嘱认真在做，所以我二十多年，我虽然这样算起来代言可能超过七十年，可是我服药算一算也超过接近二十年了，那目前的状况一切都还很好，没有任何异状，那我还是继续。谢谢江帮我们分享他亲身的经历，他是我们的很资深，大概吃药最久的了哈，那也经过抗药又换了新药，那现在稳定治疗当中
我家人跟你也是一样，我哥哥他已经是肝硬化，然后肝癌也都是 B 肝，全家也都是 B 肝，所以台湾很多家庭呢，可能都是整个家族性的 B 肝，因为如果妈妈带源的话，几乎所有小孩子都会 B 肝哈。有另外一个肝友，他今天也不方便上线哦，所以他又写了一个稿子，我们就分享一下他的稿子，然后我们就请 Siri 帮我们念一下他的故事，请各位看一下。我先生今年42岁，长期定期都有回诊追踪 B 肝，指数都正常。去年12月公司健检时，突然 GOT31、GPT65，今年2月再做检查，就飙到 GOT144、GPT480，于是开始自费贝乐克治疗，每天一 mg four with comma GOT，最高158 GPT。最高510，总胆红素最高 1.9， 病毒量1100万。医师判定濒临肝失代偿，但仍不符合健保给付，便持续自费用药。目前已治疗一个多月，从起初每天抽血回诊，慢慢调整为2-3天抽血加回诊，再慢慢调整为每周回诊一次加抽血两次。最近一次抽血 GOT68 GPT191，总胆红素 1.4， 持续稳健下降中。过程中有透过医疗院所和医师尝试个案申请健保给付，但健保局表示个案申请是针对特殊疾病才有。贝乐克1毫克210元，一个月药费便要6000多，还不包含抽血、挂号费等其他治疗必要支出。当然医师有说，接下来状况稳定就能拨办使用，但对一般民众仍是很大的负担，有些人可能没有能力接受治疗，所以希望 B 肝药物能放宽健保限制，让广大的 B 肝患者都能积极接受治疗。谢谢脸书社团肝友林小姐的先生，慢性 B 肝急性发作。这个其实是我们最近的一位肝友哈，那他在台北一个很有名的诊所看诊，那你可以看到呢，他是第一次发作，才40几岁，第一次发作，而且他发作呢，就是非常严重，就已经快要接近肝功能失代偿了。他的总胆红素已经 1.9 了，1.9，然后肝指数已经500多了。但是呢，按照台湾的健保规定呢，他还是不符合健保给付治疗。那你看，一个家庭还有小孩子，然后接下来他如果自费开始吃药，他可能就要一辈子自费，按照现在的规定，那这个是非常非常不合理的。他们也挣扎了很久，到底是要再等一等，让他更严重，然后再健保给付，或者是现在就开始自己服药。最后他们还是决定自己救命要紧哈，那钱再赚就有。但是话虽然是这么说呢，但是还是真的是我们感觉是非常不合理的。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我们的第二个阶段哈。那第二个阶段呢，我们今天非常非常荣幸，请到一位非常非常有名的肝病肝炎专家 ，Dr. Howard Lee 李子豪医师，李医师，李医师你好。哎，大家好。欢迎欢迎，谢谢你来参加我们这一次直播，然后跟我们做专家的座谈哈。那李医师呢，他毕业于成大医学院，那后来在台北和信癌症中心任职过，然后呢就到了美国的 Duke 杜克大学做实习。去年呢非常恭喜他成功受聘到德州的 Houston 的休斯顿 Baylor 医学院任教然后就职哈。那贝勒医学院其实也是我的母校。这次非常感谢呢，是德州医学中心的黄绿玉教授推荐，然后我们才有这个机会呢，能够邀请到李医师来现场参加这次直播呢。那李医师大家好，我是Howard Lee。那我之前的医学教育都是在台湾，那后来有这个机会到美国来接受住院医师跟专科的训练这样子。那目前是在德州的贝勒医学院担任助理教授。那我个人对这个 B 型肝炎是还蛮有兴趣的。那因为家里也是有这个家人有这个 B 型肝炎的代言。今天很高兴那个
荣幸有这个机会能够来跟家大家谈谈。那我实在是有称不上是所谓的肝炎专家。那因为就像陈护理师刚刚说的，就是其实我们在美国，我们在美国看的B 型肝炎的病患，其实真的跟台湾的比起来的话，那个病人的量是少，非常的多，很多很多。其实就连最新的肝病医学会啊，就是很多的美国的关于 B 型肝炎的演讲，你可以看到，就是很多的时候都是引用台湾的研究的数据。对，那所以我必须说，在台湾在肝炎，尤其是 B 型肝炎研究这一块，其实是领先世界上很多地方，应该说甚至是美国，因为病人量很多，那做这一方面研究的专家也是非常的多但是确实我觉得台湾的健保在规定上确实有很多地方是有一点不是很完美的地方，那我是可以体会各位病友的心声这样子。所以经由陈教授的邀请，那很高兴很荣幸有这个机会能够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就是如果这样的病人这样的病例的话，我们在美国一般是大概是怎么样的处理？谢谢李医师哈。那我们现在是不是你可以先跟我们稍微讲一下？其实我们现在就变成都是在美国的台湾人了，我们四位都是这里哈。那是不是请你先介绍一下美国在 B 肝治疗的情况，然后一般 B 肝治疗的标准大概是什么样子呢？因为可能也各个医师可能也有不同的观点。对，那美国 B 肝的治疗的话，一般是遵照我们美国有一个肝病医学会，那叫做 AASLD， 就是它是美国最具权威性的肝病组织。那它每隔几年就会更新这个治疗B 型肝炎的指引，这样。那上一个版本是在2018年的时候。这个2018年的这个指引呢，其实跟那个亚太肝病医学会的指引是非常类似的。那就是如果你是所谓的E抗原阳性的话，那你的病毒量要大于2万，那你的肝功能，你的ALT。这指数要大于2倍的就是上限值的2倍，那一般的话就是大概是70-80左右。那如果达到这样子的话，通常我们就会开始治疗。那有一些所谓的 gray zone 的病人，就是他介于一个比较灰色地带的病人，比方说他的病毒量是大于，他是E抗原阳性，他病毒量大于2万，那他可能有肝脏有我们所谓的第二级以上的纤维化，那这样子的病人，那其实我们大多时候也是会考虑给治疗的。那如果您跟美国的治疗建议 ASLD 跟那个 ESO 跟欧洲的治疗建议，还有亚洲的 APASO 的医疗建议呢？您觉得哪一个医疗建议会是比较积极，或者是有什么主要的差别吗？对，其实最积极的应该是 ESO， 就是欧洲医学会的这个指引，他们其实是2017年发布，但其实在所有的学会里面应该是最应该是所谓的最积极的，因为他们有明确的规定，如果只要你的病毒量是大于2000国际，就是2000的国际单位的话，那你的 ALT 就是你的肝的指数呢，如果大于正常值，就是大于大概40左右的40以上的话，那如果你有肝所谓的纤维化的症状，这样子的病人他们就可以放宽治疗。所以但其实基本上来讲，其实对于这三个学会其实规定的方面的话，其实差异我是觉得并不大，因为以临床来讲的话，如果病人已经有我们所谓的纤维化的现象，那第二级甚至到第三级，那又有一定的病毒量的时候，很多时候我们就会开始所谓的给予病人治疗。
那我补充一下，在美国这边就是因为保险给付的关系，那也因为像在美国现在的Anticarbia 就台湾的应该所谓的贝乐克也有所谓的学名药，那台湾那 Tenofovir 在美国也有所谓的学名药，所以保险给付在美国这一块对于 B 肝的病人其实是其实没有规定的这么严格，那就是一样就是由根据治疗的医师来做判断。那所以这个方面就是有一个当然有一个美国肝脏科医学会的指引，那我想其实大部分的医师是在美国医师我的同事们是遵照这个指引的。那对，那所以不过当然这其中有一些像陈小姐刚刚讲的例子，如果你的病毒量是刚好在那个边缘，或者是有一些其他的家族病的刚刚我们的John 讲到的家族的这个肝癌的这个病史的时候，那这个我们其实在临床上也会列入做一个参考。那如果真的我们觉得这个病人的可能的他有很多的这个危险因子的话，那有时候我们也会临床上斟酌考虑，那也常常会就是如果需要的话跟病人讨论之后就会开始治疗这样子。所以美国没有一个像台湾这么严格的，因为保险制度的关系，所以没有像台湾一个这么严格的给付标准这样子。谢谢李医师的说明哈。那台湾呢？它的治疗其实有一个叫做台湾消化系医学会，就是 TASO 的 B 肝的治疗建议啊、哦。那台湾的健保呢，其实是按照主要是参考那个建议。那当然有不同的意见。我们以下就是有几个病友关心的重点，我想逐条来请教一下李医师哈，也欢迎 FB 上面的朋友留言，看看你们的看法跟问题哈。我现在先把那个我整理的一个就是这个不同的医学指引呢的情况呢给大家看一下。那第一个问题呢，就是 B 肝开始治疗的条件。那这个是在美国肝脏学会2018、欧洲肝脏学会2017，还有亚太肝脏学会 APASO 2015的建议。那它在一抗原阳性的建议治疗呢，基本上其实是还好，差不多了。唯一的问题就是台湾呢，会要求纤维化是 F3。那一般呢纤维化应该是大概 F2 哈，所以我们是建议就是要降低到 F2， 或者是有 ALT 有超过上限的话就应该要治疗哈。那另外呢，他们治疗建议呢也是一个就是说你必须要治疗转阴之后，就一抗原转阴之后再加强一年可以考虑停药，但是不一定是要停药的。我想最大的不同点是在一抗原阴性哈，那这个一抗原阴性呢，好像有一个主要的条件，就是说台湾健保呢，你必须要 ALT 连续两次超标，然后你才能够进入健保，然后每一次超标呢，必须要连续至少三个月哈，或者是你有肝纤维化 F3 以上，然后一样你必须要连续三个月以上。但是很多人急性发炎呢，等不到三个月他就没有办法，他就必须要自费，要不然就可能就会有危险哈。肝硬化呢就基本上还好，就是有肝硬化的人就可以永久持续的治疗。另外一个最大的问题呢就是治疗期限。我现在还不知道有任何一个国家说可以停药哈。那知道这里呢是有一个主要是 APASO 的一个建议，就是说 APASO 有一个建议就是治疗两年以后，然后连续三次每半年检测不到病毒的话，他就可以考虑停药。但是呢 APASO 同时也建议呢另外一个考量就是继续吃直到抗原转阴哈，那这样会比较安全一点。但是我不知道，请问一下李医师，在美国的话停药的建议会很高吗？我们知道在美国的话有保险的话一般是会继续给付，就是不会有那种经济的负担齁。在台湾还有经济的负担，你要继续吃的话你变成要自费。李医师您在美国的话其实大部分的医师都其实除非病人强烈的意愿的话，大部分医师其实不太让病人停药。就是
因为其实除非是以我自己来讲的话，除非病人是第一个是他非常的年轻，然后没有任何危险因子，那而且之前没有复发的记录，那这个病人必须要是遵从性很高，就是要定期回来追踪的病人。那其实我碰过的，目前还没有碰过这样的病人，因为这样的病人其实是很难的，因为一停药之后，其实就会有复发的风险。那我觉得在美国大部分，我知道这个ASO 就是各个学会现在有开始有一些停药的可以停药的这些指引出来，但是在临床实务上来讲，大部分的医师其实都不太除非病人很强烈的要求，其实我们不太会让病人停药，至少在美国我的经验是这样。所以在美国刚好相反，在台湾是不同的情况，就是病患想要继续吃，但是医师说你不用继续吃，你可以停药了，或者健保政府的保险给付呢，说我不给你钱了，你不能继续吃了。所以刚刚好相反过来，我不知道这样有一个情况啦，有一个好的情况就是台湾的病人呢治疗的意愿比较强，呵呵，那美国的病人呢可能治疗意愿比较低，那变成医师还有保险呢就是强迫他治疗，那结果台湾刚好相反齁。所以我觉得在这个可能在工位上也有，因为台湾的盛行率是比美国高很多嘛。那我不晓得在当初健保制定的政策是不是有一些经济上的，这可能也有一些整体经济上的考量，这样子。 是没错没错，当然经费是一个问题啦齁。但是基本上因为那个健保的规定需要停药呢，所以很多有一些医师呢就把那个当作治疗指引，然后就要求或者希望或者是建议医师病患停药，常常会有这种情况。 OK， 好，那我们这边呢，我看我们先这边呢就是有一个就是松绑健保给付条件，那这位是陈建仁前副总统，那他之前呢就是跟杨华一教授他们有发表一个研究，就是探讨一下目前呢健保给付放宽应该用什么样子的标准来放宽会比较好一点呢。这里大家可以看得到吗，就是说他的建议呢就是肝指数 ALT 检验超标两次，这个规定呢就是刚刚有一位肝友就是他等不到第二次，因为他必须要间隔三个月，你如果一个礼拜测两次那是不算的，他必须要连续等三个月。但是很多人急性肝炎你知道等不到三个月的，那他要等三个月的理由就是说确定是 B 肝病毒引起的，这个理由成立吗？因为如果是肝发炎然后确定有病毒量，确定长型肝发炎，这个不知道李医师您觉得这个必须要等三个月这个理由是什么？我觉得三个月这个理由其实我个人觉得不是这样的合理啦。对，尤其是有要，因为真的是要看病人的状况。那三个月其实我个人觉得，我个人不觉得我美国任何一位同事会觉得可以让这样已经 reactivation 的病人，已经知道他已经知道他 ALT 有上升的病人等到三个月，那这个我是觉得不是这样的。是，所以前副总统呢才会建议，然后还有很多人也是建议，就是你不能让病患等三个月。我们中间就有一个病友，就是林小姐的先生，他发现然后一个月内指数已经飙到500多了，还有另外一位指数已经飙到1000多了，然后都几乎已经肝要失代偿了，那你让他病毒继续破坏肝脏，等三个月可能就是肝硬化，或者是直接进入猛暴性肝炎了，所以这个是有生命危险的。对，尤其像陈教授说，如果他的这个已经是500到1000的，这个其实我真的觉得再等三个月其实是不太合理的。这个已经是非常确定是病毒引起的嘛，而且是病毒量已经上亿了，所以这个已经是很明确的，所以医生应该有办法判断第一次检验是不是 B 肝引起的，然后应该就可以直接用药。所以我们是非常支持，就是这个检验超标呢必须要检为一次，不能够再让病患担心的等三个月。另外第二个建议呢，就是陈副总统建议的，就是肝硬化程度呢应该从 F3 降到 F2。那很多大部分的医疗建议呢 ，APASO 或者是我想
ASLD 还有 ESO 也是建议就是到 F2 就应该要治疗嘛。F2 已经严重了，如果已经有纤维化了，我觉得我应该就不会再等了，是吗？嗯，我这个我非常同意，因为因为长期的 B 肝我们都知道会造成肝脏的我们说的一些细微的发炎嘛，那你长期累积下来其实对肝的那个组织都有一些伤害。那如果其实在我们美国临床上来讲 F3 的病人，我们其实很多在很多方面常常都把它当成是肝已经有肝硬化的病人在治疗。比方说 F3 的病人，我们通常都已经会每六个月定期的做超音波啊，然后检查肝癌的部分。那我觉得这个提升到 F2 适合，那也符合现在美国跟欧洲主流的这个医学。是是，谢谢。然后他认为病毒量应该也要放宽到2000个国际单位不能再因为2000以上呢，依照他们的研究就有肝癌的风险就会增高了。另外一个就是肝指数异常两倍，他是认为应该改为一倍了哈。那当然这个我想这个应该是由医师来判断，不知道您那个李医师您的看法。好像 ASLD 也是建议觉得immune active 就是肝发炎呢是两倍以上才算，是吗？对对，大部分的指引是两倍以上，因为一倍或许有一些人可能有其他的原因啊，那可能也是比较轻微。我是觉得这个是还是有一些争议啦。不过我可以说现在美国跟欧洲的趋势像越来越多，像今年的美国肝脏科医学会就有很多医师其实现在在提议是不是所有的病毒量超过2000的病人都要治疗，不管你是抵抗原阳性阴性。所以这个现在已经有一些，那甚至有另外一派的医师甚至认为所有 B 肝的病人你只要一诊断就要开始治疗。那这个我可以说这个第二个这个讲法其实是更积极的治疗，但是还是这个还没有太多的科学证据。不过病毒量2000这个，因为有越来越多的证据显示，当你病毒量真的超过2000之后，其实你的那些肝脏的那些并发症啊，就是会几率也会上升。那我们台湾自己也研究，你长期的病毒量高，其实是对增加你肝癌的几率的。对，其实这个有一个问题哈，就是说ESO 我们知道欧洲的话建议它是就是一倍以上，它就如果确定是病毒引起的，它应该就是会考虑治疗嘛。如果这个病患它本身还有其他问题，还有药物问题，那也许再配合病毒量。但是呢，在东方人，尤其台湾人，像我个人来讲的话，那我都是长期一直就是一到两倍之间哦，就是很轻微的发炎，但是长期下来肝就纤维化了。你要是这个人呢，他有一个病史，他就是两三年来几年来就是一直都是五六十，那你这样的话应该也要考虑治疗，就是不应该限制。那限制到两倍呢，就变成说那很多人呢就过不了那个门槛，他就是永远都是六七十。就是慢慢的这样子发炎哈。如果一到两倍，这个在其实在美国肝脏医学会的指引也没有说是不治疗，他是说他这个是灰色地带，就是可以让医师自己决定。那如果是一般来讲，就是如果是年纪超过40岁啊，那或者是一样你的肝脏有大概有 F2 以上的话，那其实就会建议治疗。所以我觉得陈教授讲的这个是对，如果长期如果没有其他的原因，那你的肝脏指你的 ALT 通常是在一倍到两倍之间，可能还是你的病毒你的 B 型肝炎病毒有造成这个我们所谓的这个小的发炎这样子。所以我会同意，如果是这样的病人长期处在一倍到两倍中间，那可能年纪比较大，或是有一些真的有证据显示你是 F2 以上的纤维化的话，其实我是绝对会支持治疗的。是是，谢谢李医师。那他们依照陈副总统他们的研究呢，那其实如果这样做的话，可以减少非常多人，非常非常多人，上万人免于肝硬化或者是肝癌或者死亡的风险哈。所以我们希望健保能够把这些建议列入考量，然后看看能不能放宽，造福更多的B肝病友。那好，
我们的分享就先到这里，有一些问题你可以直接问那个李医师，然后我看 AB 的情况。哎，李医师您好，高兴在这里跟您见面，也很高兴我们有很多共同的理念，谢谢，谢谢。我想请教一下哦，就是当一个 B 肝的代原者，他的病毒量很高的时候，他还可以继续做类似餐饮类还是医院的工作吗？难道不怕传染给其他人还是家人吗？这是很好的问题。那如果他的病毒量很高的话，当然会有几率，当然会有可能会有比较高的几率传染给其他人，但是大部分的 B 肝的传染的，我们知道是经由血液或是性行为传染的。对，那以家人来说的话，我们会尽量宣导，因为家人来说的话，就是有一些，比方说不要共用刮胡刀啊，因为有肯定会有一些血液的接触，或是不要共用牙刷啊之类的。对，那但是一般来讲，一般我们正常日常生活的行为是不会透，是不会传染 B 肝的。所以这也是我们刚刚可以是常常因为 B 肝里面常常会有一个污名化的现象，就是大家会觉得他们很具有传染性。对，所以不过其实一般的日常生活的拥抱啊、牵手啊这一些其实是不会造成感染，所以他们其实是可以从事一般正常工作。就是一些有跟就是我刚刚说的，如果刮胡刀啊、牙刷这些，如果你有一些细微的小的伤口的话，那这个有可能会有传染的机会。但是在一般的状态下，我们其实如果你的卫生做得好的话，其实也不太会有这样的接触嘛，所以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我从小是在台中市中华路长大，我们是从小吃路边摊长大的，可是我们全家没有一个人得到，只有我得到，所以我唯一可以想到我为什么得到，就是去看牙医。对，有可能台湾有一阵，就是之前我想有一些公卫的研究是台湾有一些牙医啊，或者是之前有一些去药局打针的医疗行为，那因为那个时候还没有这样的概念，就是会有传染，所以可能会有一些共用针头的现象，或是牙医您讲的共用器具现象。路边摊的话一般是不太会，对，因为路边摊的话其实之前有一阵子政府为了其实是为了要宣导大家卫生的概念，有一点搭便车啦，就是说这样的 B 型肝炎，因为大家都知道台湾的 B 型肝炎病毒很多，所以有一点搭便车，我想有一阵子有造成一些错误的概念，就是说B 肝可能会经由唾液啊这样传染，但其实大部分的时候是绝大部分这是不会，对，除非你有一个很明显的伤口啊那些的，那这个是。就那几率是非常的低，对。那像一般还是经由性行为或是共用针头啊、血液接触这样的传染，不过这是很好的问题，因为常常其实我们常常会被问到，对，因为病人也会很担心，对对对，对对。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当医生要 B 型肝炎的病人吃药，然后病人为什么会拒绝吃药？那身为医生的，要怎么让病人知道吃药的重要性呢？一般我想病人拒绝可能有几个原因呢，因为第一个就是我们都会强调，尤其在美国，在美国状况我们都会跟他强调，你这个九成以上都是要终身吃药，所以有时候有一些病人会有一点抗拒这样子。那不过以 B 型肝炎的治疗药物来讲，它的副作用其实是非常小的。我想你知道，就是其实一般是没有什么副作用，所以其实大概，那你跟我们大概都会跟病人讲解一下为什么，就是我们担心肝硬化跟肝癌的几率啊等等。那通常经过这样的解释，我的经验是，病人其实对 B 型肝炎的药物的治疗的接受度，相对我们其他的一些治疗，其实你像我们肝脏科其他一些治疗，比方说类固醇啊之类，其实我觉得 B 肝的顺从性其实还算蛮高的，对对对，所以就是要跟病人好好的解释他的利与弊啦，这样子。那弊的话，其实除了要长期的服用之外，其实说真的，它的副作用真的是蛮少的。对对对对啊！当时我不愿意治疗的时候，我的医生还说：“那你要做肝穿刺，肝穿刺如果觉得都没有问题，没有问题的话。”
那么你就不用吃药了。我就不会对，没错没错，因为另外一个是因为我们常常我们刚刚看到各颗执行都是以 ALT， 就是这个台湾应该叫 以前叫 GPT 这个肝脏指数来，但这个指数其实是浮动的，所以有时候我们去的时候可能刚好去医生的时候，你可能两三个月测一次，那这个都刚好测到低的状态，但是其实。这不是最好的治疗，那最好治疗以目前来讲还是肝穿刺。那美国其实有一些，比方说像是我们所谓的 fiber scan 啊，就是纤维的那个侦测的那个仪器，那也可以，但台湾好像目前比较少在做这样的检查。对，那所以台湾有 OK， 那就是因为这个协议的指数其实它只是一个怎么讲，只是不是最好的检查，对对对对对，它只是不是最好的检查，所以我觉得您的医生也是对的，因为40岁以上，那又真的 you know, 有这个家族的病史啊，就是有肝癌的病史啊，那病毒量到一定，其实说真的，我们都会比较倾向于治疗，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药物的副作用其实真的很少，那它带来的效益其实真的都还蛮好。对，那我必须讲一下，像台湾有一点，就是为了这个三年的规定，我觉得有一部分他们背后的想法是想要增加那个，因为你如果停吃完就停药之后，是理论上是可以增加病毒清除的机会，让你身体有这个机会去清除自己的病毒。对，那这一点的话，就是有一些研究，当然你停药之后，其实说真的，病毒清除的几率是有可能有机会增加。不过，当你在清除病毒的时候，你的身体也会有发炎的反应，你的肝脏也会有发炎的反应。所以，那同时在这个期间，也有可能因为你的通常我们一停药，如果病毒一复发之后，就是身体断了你身体免疫反应，那有可能会清除，但是也有可能这个免疫反应在一些病人身上，他可能没有办法承受这样那么严重的发炎反应，就会导致很严重的后果，那甚至是肝衰竭这样子。所以，是不是这样的政策？我觉得他们利益也是好的，但这样政策是不是适合每个人？我就觉得这真的是有一点存疑的。所以，这个我是觉得是真的是我是觉得需要再检讨一下。那林医师再请问一下哦，吃这个贝乐克有没有可能产生抗体呢？因为我现在还是有一抗原 surface 表面抗原，那有没有可能吃了十年二十年之后突然产生抗体呢？有没有那个？您的意思是抗药性吗？我的意思是说 antibody 产生的有没有可能？也有可能啊，就是所以就是您现在还是你说您现在是一抗原阳性嘛，对不对？是，对对，当然有一部分病人还是有可能变成一抗原阴性。那有一些如果看一些最新的指引，刚刚陈教授应该有秀这个投影片，就是有一些肝脏的学会认为，你如果一抗原转阴的时候，那每个学会规定的不太一样，有的是要在一年啊，有的是要在两年啊，然后有一些其他的，有一些是建议，如果你一转阴是一段时间之后是可以考虑停药的。对，所以还是有机会。对对，如果你对，但是你如果要继续吃药，其实我觉得没有，尤其在我不晓得台湾的状况，不过在美国没有一个医师会告诉你，因为这个其实是比较新的指引。那其实说真的，我觉得还需要更多的研究才能看到，那才能看到之后的真的这个利与弊啦。那这个以比较安全来讲的做法呢，当然是继续吃药，其实是一般来讲，我是觉得是比较安全的做法，所以也是要跟病人讨论的。我觉得这个台湾政策，因为健保的，因为有单一保险的关系，所以受到蛮多政策的限制。但是在美国比较不一样一点，就是它的规定是规定，但是每一个病人，我们医生有比较大的那个自主权可以去讨论。对，那尤其是 B 型肝炎的药，像 C 型肝炎的药，在美国其实还是需要批准，还是需要保险公司批准，就是因为它价格的关系。但是B 型肝炎药在美国其实说真的，这个价钱已经跟一般高血压糖尿病的药其实是一样的，所以其实这个在美国，我觉得好处就是给医生很大，跟病人有一些讨论空间。那请问一下，像我们每年都会回去台湾，那会有时差的问题。我是都设闹钟固定吃药，
那我知道要吃东西，吃东西以后两个小时还是空腹的时候吃药，然后两个小时才可以吃东西。那像我们坐飞机会有时差的问题，那如果我 miss 掉一个 dosage 可以吗？因为有的医生跟我说，你一年只有一个 quota 可以 miss 掉一次的药而已，不可以。这是很好的问题。其实如果你是真的因为时差的关系啊，我是会建议啊。其实说真的，一两个剂量其实是应该没有到那么大的差别了。说老实话，不过对啊，那如果担心的话，其实我是建议宁可多吃一两个剂量，就是你可能就是在调时差的时候，可能就可以多当天就多吃一个剂量。我是觉得可能会更安全，但是其实一两个剂量对整体的治疗应该是没有差太多。我们比较担心的是一段时间之后没有吃之后的问题。对，那因为您刚才问题有讲，就是抗药性的部分，这个贝勒克可能稍微有可能会有，但我们那个 tenofovir 最新的，我不晓得台湾叫什么名字，这个药的话，其实抗药性目前几乎没有被报告过，非常非常的少，所以其实算是蛮安全的。对，对，因为我在化疗跟 OK， 韦利德跟惠利妥现在基本上都还没有出现有抗药性的情况。对对对，所以其实是真的是蛮安全的药。我们时间不太多了，那个黄小姐，你是不是要再有还有最后一个问题，你可以问一下林医师。最后一个问题是，请问林医师一下，就是说像vegan的病人都建议不要喝酒，那是不是在煮饭当中放酒也不行呢？因为你煮饭以后酒精会蒸发掉啊，那还是不行啊。这个很有趣的问题，因为通常就只有台湾的病人比较会问这个，因为台湾我知道有些料理都有蛮多的酒。那我觉得要看状况嘛，如果你是没有肝硬化的病人的话，那肝也控制的蛮好的话，我是觉得一些我们料理中那些麻油鸡啊、姜米啊，其实是我觉得适量的话是可以的。如果已经是肝硬化病人，是尽量不要了。但是说真的，那个料理里面的酒精的含量，除非你真的是像我知道台湾有些人可以吃刚刚姜米啊，或者是酒精吃到变酒驾这样，那个就是你如果吃到太多的量，当然是都不好。对，但如果是肝硬化病人，我是觉得是尽量是避免。那如果没有肝硬化，就是在慢性变性肝炎治疗的话，我是觉得这样子其实是还 OK 的。嗯，好，谢谢李医师，非常感谢。好，谢谢啊，今天我们时间差不多了。今天好像我们的直播有一点问题，可能一开始放的音乐有版权的问题，然后被 FB 给封杀了。但是应该还有录影，我们之后再重新放。可能那个音乐的问题，我想它一开始有出现，所以有版权的问题。那没有关系，那我们会后面会再放哈。那我们今天呢，真的是非常非常感谢啊。李医师来到现场跟我们做直播，然后帮我们做讲解，然后也感谢黄小姐还有 John 卢先生来这边分享他们的经验，还有两位肝友提供他们的个案给大家分享哈。那我最后呢就做个结论我们这一次的直播呢，我们主要有四个大的诉求。第一个就是我们希望降低起始治疗的门槛，乙肝的治疗门槛呢不能那么高。有很多人呢如果医生认为可以治疗呢，应该就要治疗。乙肝是个很老很老的病了而且那个很好的药已经学名药都有了药的价钱呢是政府应该去试着让它可以调低。很多其他国家的像中国或其他国家的药物的价钱呢都已经是非常非常低，不能够再用费用来阻挡医师跟病患让病患治疗齁。我们建议就是治疗越早治疗呢应该是越安全的，而且这个药物没有抗药性，也基本上不会有副作用。第二点呢就是我们呢不能够强迫停药，在
在病患没有办法完全确认可以安全的情况下，你不能够强迫病患停药。那你不给付呢，很多人没有办法自费，就等于是强迫他们停药了。我觉得这个是违反医疗伦理的，你不能够让病患进入有危险的情况，因为你钱不够然后不让他们继续服药。那医师呢也不应该建议病患停药，如果要建议停药呢，你必须要能够保证他们不会有问题。停药后呢，如果是复发呢，有一些病友如果已经停药呢有复发或者临床复发呢，你不能让他再像原来一样等三个月然后再治疗，这个是不人道的。因为我们知道停药之后复发有时候会很急速的复发，等三个月可能就进入猛暴型肝炎或者是已经肝硬化就算如果完全没有生命危险呢，它也可能会有很严重的肝纤维化，肝受损很严重的。所以我们不认为停药之后还要再等三个月你才能够治疗，如果复发之后再等三个月。所以应该是即使现在继续有停药的政策呢，那一复发应该要马上让病患治疗，如果医师认为应该治疗的话。第四点呢，就是这一点可能比较可能也不容易啦，就是说已经长期自费服药呢，其实台湾我们不知道多少人，但是应该是很多人都是自费服药的，因为被健保限制所以他们自费服药。那他已经自费服药两年三年五年甚至十年了，那他希望健保能够帮他，我觉得这个是很基本的。如果医师认为这个病患可以应该继续服药的话，那他应该可以重新进入健保给付，不应该要求他们停药然后有肝复发或者是肝炎严重肝炎的风险然后才让他们治疗，我觉得这也是不合理的。那最后呢，希望大家能够继续追踪我们西卡社团法人台湾肝炎资讯网关怀协会的脸书专页，然后协会的 YouTube 频道呢，然后也欢迎加入台湾肝炎资讯网的脸书社团。我们同时也很需要大家的赞助和支持，让西卡协会可以持续为大家服务。最后呢，再次感谢现场的观众的朋友以及在台湾的朋友，大家晚安，我们下次再会，拜拜。